彰基总院的皮肤科名医邱竹满，因为日前发出了3000字的公开信，直说自己在可退休的10天前没来由的被离职，怒轰彰基粗暴的对待。但隔没几天，邱竹满在脸书代医师丈夫萧信昌贴出了公开信，指控彰基院长陈慕宽职场霸凌，逼得他离开工作30年的医院，而他的妻子在彰基任职只能隐忍，如今也被离职，他已经没有悬念，应该大声说出来做点。否则我就会成为他加害下一个彰基人的帮凶。全院演讲的场合，还有一些联合的会议，他也会对医师做同样的霸凌式的言语。我们尊重他的做法，那所有的事情都是我们亲身经历，没有任何的加油添醋。针对连日来的争议，彰基院长陈慕宽透过了院方发表声明稿，强调医师对差派边乡的配合度也列入继续委任是否的平和考量之一，而安排邱竹满医师支援20分院的每周一节门诊，不过经过人资主管沟通才愿意配合，而且还释出领完年终后打算离职的讯息，加上邱医师的丈夫萧信昌医师也多次发生争议性的医疗行为，所以针对两夫妻的相关指控，认为已经对院方造成了伤害，将提出声明稿回应，并保留法律追诉权。